刺激的。你小心点，别摔倒了。放心，没问题。啊，小卤蛋！小卤蛋，你没事吧？你个乌鸦嘴，快起来，让你铲呢。走，请你吃零食去。慢点吃，别噎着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去，谁谁谁？这能怪我吗？是你自己不注意。算了，我不跟你一般见识。今天我心情好，考了100分，妈妈回家肯定会奖励我的。我看看，咦，这颜色都不一样，你自己光考了10分，这是你改的。你胡说，你才作弊呢。还不承认，说谎话肯定会倒霉的。什么朋友啊，不替我高兴还泼我冷水，就叫